Hello, Daddy, Mommy，准备好了吗？那我们现在来开始喽。好，首先要找到 Giraffe English Online 长颈鹿美语线上学习系统。首先，你必须要登入 Google 页面啦。好，OK，好。那么，搜寻 GEO，OK，那就立马会找到。OK，长颈鹿美语 GEO 跟长颈鹿美语 GEO Kids，OK，好。那如果您打 GEO 还是找不到的话，你可能后面再多给一点资讯，就是长颈鹿美语，OK，好，就是可能要多打一点了。那因为就是演算法的关系呀、烟只要打 GEO，我就马上找得到了哈，就这个长颈鹿美语 GEO。好，点击进去之后呢？OK，好，就出现了这个这么可爱的页面了。OK，好，那先不要太开心哈。那为了预防你下次就要登入 GEO 的页面，还要一直要打 GEO，然后到寻找这一边，太麻烦了。那么现在就马上就可以这个星星的这一页哈，好，将此分页加入书签，形成书签。下次你就不用一直在找这个页面了，像 Teacher 更聪明哦。好，你看看我怎么做，像 Teacher 更聪明哦，看看我怎么做。我直接就把大神的 GEO，OK，我就把它设定在这个 icon 里面了。好，OK，好，那么我们再回来。好，那 GEO 的这个页面呢，它所需要是孩子们个别的账号跟密码。有需要使用线上美语系统的，是个别做申请，所以是有个别账号跟密码，不会有共用的账号跟密码，所以也就是这个是我的账号跟密码。好，OK，好，那么等我介绍完整个 Giraffe English Online 的使用方式，OK，跟好玩的地方哈。结束之后呢，假使 Daddy 妈咪对于这个线上系统非常的有兴趣，那都可以跟我联络。那我再跟 Daddy 妈咪介绍他的申请方式以及他的付费的部分哈。OK，好，那么我已经就设定好我的账号密码，所以我随时就可以做登录了。Yeah, this is me. OK，好，登录进去之后啊，那孩子们，OK，Daddy、Mommy 就会看到这边一系列不一样的学习的频道。那么其实孩子们呢，最常用的会是这一个哈，第二，哎，no，this one，OK，这个儿童园地哈，儿童园地。好，那么little sun level one、little sun level two、level three、level four 都可以进去里面作为课后练习区，看儿童教材课后练习区。也就是说，来，孩子们，今天老师是上哪一堂课？上完课之后呢，回家就可以开始做练习了。For example, if I am little sun level one，我是 level one 的孩子。好，我点进去，不不不不不，他会询问您要练习的册数是哪一册？哪一册呢？OK，I like seven. Seven is my lucky number. 点进去。好，Lesson One 至 Lesson Six，OK，Lesson Seven and Lesson Eight 就含在 Review 这里哈，OK。好，来，今天老师上的是哪一课呢？OK，Lesson Eight，今天老师上的是 Lesson Three，OK，点击进去，哎，还没了哈，点进去之后，下面他还要问你，你要练习哪个部分？哦，好，我想要练习拼音拼字，好。再次的跟 Daddy 妈咪说哈，所谓的课后练习区本身，它必须要先上过课。Salad，how do you spell salad？哦，这个时候就要考验孩子拼字的功能。孩子们，打字 OK 吗？不行的话，请 Daddy 妈咪帮你打咯。Pizza，pizza，pizza，drink，drink，juice，juice，OK，oh my god，这是 OK，food，what is it？food。Food，OK，food，not foods，OK。好，说一个小笑话，孩子们跟我说 "I like to eat food" 啊，你喜欢吃嚼？Eat，eat，hamburger，hamburger，hamburger。哦，他第一次是英式发音 hamburger。来，大家掌声，我全对。OK，好。那假使如果说我有错误的地方，那我就可以重做。Replay means 你可以重做，所以这个部分，Daddy 妈咪就可以顺便看到。哦，孩子们跟你说，Daddy 妈咪，我单词都背好了，真的背好了吗？好，那你
就可以进入线上系统测试看看是不是真的背得很好哦。 OK， 好，就是这个哈、哦。好，要 replay 吗？不用了。好， Let's go back to the main title。 好，我刚已经练完第一拼字了，接下来我要练基本文法哈。 OK， and OK、如果觉得这些字都太小， OK， Let's make it bigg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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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gger。 OK， so let's how 好，没有了没有了，太大了。好， OK， as big as me。 OK， there's a lot of hamburgers。来考考这个基础的孩子，还记得吗？ Hamburgers countable or uncountable? Uncountable, uncountable or countable, 可数不可数呢？ Hamburgers, we can count hamburgers, so we are using are. OK, 好，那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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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好，就开始做点选。True or false? Do you like pizza, hamburgers? Of course we do. 可是要先检查里面有没有错误。 OK, 好， true. 来来来来来，哦，这个就是要考验孩子拼字能力了。 I want to eat, what is it? Salad? Okay, I need some, what is it? Food! Okay, food, check answer. I need some food, 我需要脚呢。 I need some food. Okay, 好，那所以 Daddy Mommy 立马就可以看到，哦，这里答对，答错。好，为什么答错？ OK， 哦，为什么答错？为什么？ The answer is C. Why? 好，孩子们就会去主动的去翻开课本，今天老师教的哪里错。有时候是小朋友比较粗心。 Wait a minute, the answer is false. Why? I like pizza. Do you like pizza? 哦，啊，哈哈哈哈，我少看了。 Or hamburger, do you like pizza or hamburgers? 好了，这段剪掉。好了，不用，我是故意犯错的，孩子们，我故意的。OK， 好。OK， so that this is a 就是基本文法的部分。OK， let's go back to the main title again。哦，课文背诵，哦，我上课超爱玩这个的。OK， 就是让孩子。Wow。听一遍。There is a lot of food to eat here. OK， so 可以按暂停了。There is.这个太好玩了， Daddy Mommy， 我告诉你，我真的非常喜欢玩。 OK， 刚才说说 There is a lot of food， 好了，不玩了， food， OK， to eat here。 我非常喜欢玩这个，除了让孩子练习听力之外呢，然后小朋友就是顺便背诵课文嘛。 But I also like to train the sentences like OK, so if I don't put the food, OK, what can I do here, OK?Oh, there is a lot of... OK, 我又开始想一些有的没的。OK, alright, OK, there is a lot of... OK, books... Oh, no, no, no. Oh, books, 它是 countable. So, I might change here. There are a lot of books to what? To eat?No, to read here. OK, 所以我就会跟孩子，就是大家脑力激荡。这边可以做怎么样的一个变化。 OK， 超好玩，我上课都是这样子玩，小朋友回家还可以做这样的练习，非常棒非常棒哈。 OK， 好，那 unscramble， I tell you what， kids love it， 孩子最爱这个了，超好玩超好玩。 OK， 好， OK， OK， too big， let me make it smaller。 OK， 好， there is a lot of food, hey, come on, to eat here, okay? Yeah, that's good. 好， okay, let's say, 如果孩子们他错了， a lot of hamburgers they are to eat, okay? What happened if they do wrong? 好，我就会训练孩子来念出来， come on, read it out. There are a lot of hamburgers to eat, okay? 一定要请孩子不要用眼睛看，要用念出来， read it out， 因为念出来之后他才会对这个句子比较有印象。 OK， 好，好不好玩？超好玩的，对不对？ OK， and yeah， 还有其他的也是不错玩的，可以自己体验看看哦。如果孩子们，如果你真的要申请， yeah， level 1， OK， from book 1 to book 12， level 2， from book 1 to book 12， OK， even giraffe phonics 哦，都会根据每一个测数做很多不一样功能的练习。
Big three, big scale of three, and also big scale of four. OK, 是的 ,Wow, 要体验一下吗 ?Big scale of four, wow, OK, let's choose. OK, I choose seven again. Seven is my lucky number. OK, 好啊，对，这个其实 big scale of four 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功能就是 trigger, 哦，这个就是把孩子玩坏掉。OK, 这是课文的这个文章哈。And 孩子一定要完完全全熟悉这个文章内容。And it's going to, 发生什么事了？孩子们就要开始在上面做很多的单字的背诵跟练习。Why can't I typing? OK, forget it. OK, 好，就是这样子咯。OK, 好，我稍微简单介绍，这个就是小朋友儿童教材课练习区，除了这个儿童园地之外呢，来介绍一下这个 phonics 的字母拼读法哈。OK, 好，告诉孩子们，告诉 daddy 妈咪 phonics 拼读法一定要多练习。于是呢，长颈鹿美语设计了这个 phonics 字母拼读法的系统，为的就是让孩子不断的在复习以前学过的单字哈。OK, this is 2021 and in May。好，然后都帮孩子设定好我们的这个学习规划，每天要背单预习单字跟练习单字。OK, let's say today is 27, 今天是27号。好，来先预习吧。OK, yeah, 的膝盖，我念对吗？好 ，OK, my Chinese bad. Knee, OK, 发音。Knee, OK, 刀子 ，OK, 哦，在挂壶这个就是 word character, 它的词性哈 ，OK, 顺便也让孩子，其实学英文词性很重要 ，OK, 刀子 ，OK, knife, OK, 好，孩子们一定要念出来 ，OK, 好，孩子们背熟了吗 ？OK, 背熟了之后开始练习喽 ，OK, knife, how do you spell knife? OK, lack, OK, knee.Okay. Knock. Lamp. Oh, wait. Lamp. How do we say lamp? Okay. Lamp. Last. Oh, 差点被考。Lake. Large. Okay. 大的。Okay. Knowledge. Oh my goodness. Land. Oh yeah. I correct.OK, 我看 lamb, 看你写 lamb, 如果是 B 的话就是羊了 ,OK, 好。Oh, I'm so happy! 诶 wait, what? Why? No. OK, let's turn back. 诶孩子们有没有看到我站在那个鹿头了，我有鹿头诶，好，鹿头有什么成就呢？已累计29枚成就奖章，每获一枚成就奖章即可在酷乐园兑换一枚彩贝哦，彩贝很厉害呢，没有感觉哈。OK, 你申请之后你知道彩贝 just like US dollars, just like gold, just like diamond, 好像钻石一样珍贵。如果我今天没有空，我错过了今天练习，那怎么办？哦，我 that's okay, 你可以其实可以一直倒回去，26、25、24，一直倒回去练习都没有问题。你再倒回去 ，OK, 好，一直倒回去练习都没有问题哈。好，哇哦，到2019年都可以哦。我们坐那个什么时光机回去了，会不会到？还会到多久？哦，还有2016啊！不要，不玩了。OK, 好，那我们再回到首页哦。刚已经了儿童园地，介绍完 phonics 拼读法，耶！来，重点戏来了，小朋友最爱玩这个游戏区了。OK, 这个是在 Level 2的Book 9会学到的这个 adjective in order 形容词顺序哈。OK, 游戏开始咯。Yo, check it out. 哎，拆弹了，不要玩。OK, 来 ，Gorgeous Chinese dress. So which one? OK, gorgeous Chinese dress. OK, yeah. 放吧，过来，快一点。OK, 点击这样子。OK, long clean road. OK, long.Clean road. 哦，如果你假使是错了，它就会爆炸喽。
拜拜。好，不玩了，再见。好，孩子们可以自己去体验一下哦。OK， 好，其实这个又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其实孩子们进去就乱玩啊，其实他也不知道他应该玩哪一个才会对他的文法可以达到训练的效果。好 ，OK， 好，那么。我再介绍孩子们哈 ，Daddy Mommy， 其实您可以到这个真的很重要，叫学习地图 Jam Hunter。好 ，Jam Hunter 部分呢，它就依据孩子你是哪一个 level，Let's say you are level 3， 然后你练是第几册？好 ，What is teacher your lucky number？Yes，7，You're right。Let's go. 好，那他就可以让孩子练习单字一些 grammar 句型文法哈。好 ，OK， 因为我现在是练习那个 book 7的内容，那他就帮我设计这个适合这个级数的练习哦。时态，来，有没有 level 3的孩子们 ？Walking man, not running man, not sleeping man, we just walking.好，开始了，来 ，OK， do you finish your homework yet? Have you finished? Were you finished homework yet? OK， all right， 只要有学过这一课的孩子，可能会找到一个关键字叫 yet， so the answer was have you all, 爱心 ，love you。你别看细节，这长颈鹿哎 ，Oh the earthquake。A lot of damage causes cause okay? 好 cost. Oh, I sing again, yay! Thank you. 好，就是这样哈。好，可能再回去喽。OK， 好，这是这个 Jam Hunter 的介绍功能哈。其实孩子们最近都爱玩什么啊 ？Switch 对不对？好 ，online game， 玩 Minecraft 之类的哈。OK， 对，没错。我的绰号叫我是大神。好，那比如说孩子们就是觉得很想要玩游戏，那 Daddy Mommy 又觉得玩游戏玩太多，对，就是没有那么好，那不妨让我们试玩一下这个勇闯酷星球，是个非常好玩的学习系统。今天星球 How's your day? Well, let me see. OK, pretty well. OK, 好，小孩你最懂了。 OK, teacher 已经老了，我是大神，我已经老了，真的不会玩游戏。 Oh, come on. OK, 好，那这个其实比如说这个是机器人哈。 OK, 那你要去照顾这个机器人，必须要照顾他的那个生活起居啊，你要买东西给他，你要喂他吃东西，帮他盖房子，那都是需要钱嘛。那钱从哪里来呢？你就可能需要帮他赚一些水滴，就是他的货币哈。 OK, 好，有赚水滴，他就可以帮他盖一个很漂亮的房子，所以孩子们就会非常的很兴奋哦，为了我要赚水滴，我要赚更多的水滴，我要帮我的机器人盖一个很漂亮的房子，我给他最好的生活怎么办？于是孩子们，您就要回去多练习咯哈。你练习的越多，你进去里面练习的越多，你就可以赚越多的水滴哈。OK, 所以我会觉得这是做到双赢的局面哦，孩子们就可以玩到好玩的游戏，那又可以达到学习的效果，对不对？哦、oh, ，win-win. OK, I like it. 所以其实这是电脑版的功能。好的 ，Daddy Mommy 这边要跟大家介绍哈、，Geo 除了有电脑版本，它还有手机版本，叫做 Geo Kids。OK, 首先在手机下载 Geo Kids。那下载完之后呢，一样要登入您的账号密码 ，OK, 账号跟密码。接着呢，就要点选登入 ，OK, 好，这个就是我的账号 ，OK, 好，那里面的这些功能呢，基本上就是跟电脑差不多一样。当然呢，电脑版的游戏比较多哈。那 Geo Kids 最主要的功能就是老师会从这边出这个录音的作业哈，录音作业。好，请记得哈，老师有出录音作业才能做录音的这个功课哈。OK, 好。What are you scared of? 好，注意老师的题目。然后就可以开始点选中间的那个麦克风的图案，开始做录音。OK, 好，比如说前面我已经有
自己录音了一次了。What are you scared of? 好，我就按中间的 play 回应。I am scared of, scared of running out of money. Oh no. OK, 那我会按这个左边的 redo 再听一次。不满意的话，我再重做。满意的话，我就开始。What will you do tomorrow? 好，这是第二个问题。录完之后呢，我就看回放。Well, since this hard time we cannot go out, then I probably stay home watching some drama or do some meals. OK, 好，左边就是重做，右边就是存档。OK, 好，接着的一题一题的开始哈。OK, 一题一题的那个练习。好。好的、哦、除此之外呢还有其他的比较一般的功能、哦、也就是课后练习区的功能、哦、好，那么这边就是看孩子们您是哪个系列哪个阶段哪个测数，就是分不同的部分来做练习。 OK, 比如说、哦、点选了之后，比如说我今天想要练习单字、哦、练习背单字。 OK, 好，选好测数，再学好那个单元，就可以开始做练习了。OK, 好，游戏开始。Build. OK, 好，假设 build, 可是如果您打错了，打错字，就会。Storybook. OK, 好。都是老师先教过的单字，然后孩子们去做。You are great. OK, 好，比如说 Dear. Daddy, Mommy, 比如说出门啊，小朋友一直跟你要手机，爸爸是我玩手机。好，玩手机是吗？那就开始练习 GEO, OK? 是的，好，简单介绍一下，这是 GEO Kids 的一些基本的功能哦。好，谢谢 Daddy, Mommy, 拜拜。